Hello，大家好，这回的话跟大家还是详细聊一聊美国银行的地址证明的问题啊。第一点就是地址证明嘛，其实有点麻烦啊。你要租地址还是比较简单的。那么，我现在的话，这个视频的话，可能是专门是针对你，如果说持有美国的旅游签证或商务签证，那么短期访问美国，那这个时候的话，你去办一个美国的银行卡啊。因为刚好呢，前段时间有一个朋友呢找到我啊，然后也是问这个问题啊，也是很麻烦啊，然后呢时间很赶，这个时间能不能凑得上啊？那刚好还有一个朋友在我的视频下里面留言啊，说他找了好多个银行啊，BOA 啊、大通啊、网点都去了啊，都需要地址证明。地址证明没错啊，但是地址证明的话，本身的概念是很宽泛的。那么原本的话，我上次说的视频里面说的话，说是只要你有封信啊，这封信平邮过来的，上面有邮戳的啊，这封信就能证明这个地址你能收到的东西，能收到平邮，那么就 OK 了啊。然后他说，也就是水电账单之类啊。那如果说你是旅游签证，你也不租房子啊，或者说你可能住酒店，你怎么可能有水电账单呢？甚至说实话，你在美国长期居住的些人，你没房子的话，基本上啊，我觉得在美国租房子，很多人都没有水电账单，因为什么？美国的房子呢，基本上是别墅比较多，所以说租给你的话就租给单间。你租个单间，他说实话，你水费、电费、网费都他包掉的啊，$600、$1000一个月包掉的啊。或者说这个租房合同啊，然后要有我的名字啊。租房合同倒是还比较靠谱一点，但是租房合同一般我的房东不太愿意给你写，为什么呢？在美国是租客的权利会更大一些啊。第一个，你房东不能随便涨房租啊。就麻烦点啊，所以说呢，这个租客权利是很大的，所以说很多租客赖账啊。如果说你找老外去租房子的话，老外会给你写这个租房合同，但是老外有个麻烦什么？老外会可以查你信用分。那你刚刚来美国，你银行卡都没有，怎么可能有信用分呢？那没有信用分，他也不认识你，你也没法证明自己你是个讲信用的人，对吧？你是，反正就很麻烦啊。所以说呢，这个麻烦。然后我说，你随便找一个华人问问好了啊。其实这个办银行确实是很方便，甚至曾经有那个某个银行连身份证都能开户，连护照都没有都可以开。但不过是个临时的啊，临时的，就是说你后期还是得补护照。然后呢，他说呢，就是之所以你觉得简单，是因为你没遇到过被拒绝的情况，所以你觉得很简单啊。其实我第一次去美国的时候呢，我也被拒绝了，但是因为那时候是没有地址证明啊，没有地址证明，然后呢，你如果国内地址证明是没用的啊，那么当时也想不动啊，想不到怎么去搞地址证明。好，第二个啊，这个他还在回复我啊，我说这个是不是别人在敷衍你啊？是因为你没有预约嘛啊，或者说让别人敷衍你？那么他说不是敷衍，人家有条件要求的，不是随便就给你开的啊。如果说你遇到随便就给你开的，只能是你运气，不能把运气当常态啊。只能这样说吧。其实我身边有好多个4、5个朋友吧，都开到了啊，甚至还有一个朋友的话，他甚至都没有地址证明都开到了。这个不能说常态不常态，其实以前的话是不严格啊。等一下我会给大家看啊 BOA 资源的这个回复啊。现在各个银行的要求是旅游签必须要有水电账单或租房合同等能证明的啊。说白了就是说只能账单跟那个租房合同，相当于说呢，就是你自己给自己写一封信的话，这个道路可能被堵塞了啊。那么我说我问一下 BU 的职员朋友看看啊，因为我刚好一个朋友的朋友啊，曾经找我帮过忙，所以说加了微信。我一般不去麻烦别人啊，不去问他。好，我说我来更新一条回复啊，确实有你说的这个规定，以前没有严格执行，他也确实说了，我运气好啊。我真的不知道我运气好啊，我不知道，但是呢，给大家看一下具体怎么说的啊。好，我在9月13号的时候就问他了啊，晚上问他了，我说问一下那个现在旅游签赴美开 BOA 啊，地址证明必须水电账单或住房合同吗？啊，是新规调整吗？有这样的消息吗？啊，他说这个不是新规定，一直都有这个规定的，只是以前没有那么严格执行而已啊。说白了，其实说看上去好像我真的是运气好。那我如果拿一封别人给我写的信件，可以算地址证明吗？不行。要水电费、网费单这种才可以。OK， 那我说好的，那其他银行机构的信件可以吗？可以的，但是要6个月之内。为什么说其他银行机构的信件可以吗？就是银行太会造假啊。如果说你自己给自己写封信啊，其实说实话有效率太简单了啊。可能说你今天住在这里，明天换个地方是吧？银行给你寄的账单的话，可能是更能证明你长久在这边居住啊。而且银行的话，这种信的话，它是信封是特制的，所以说这个银行是认定了。
我说那个其他还有哪些信件可以算呢？比如说 DMV 啊，DMV 是美国的一个类似于这种车管所啊，或者交通办驾照的地方啊。IRS 啊，就是国税局啊，这类信件肯定可以吧，因为这些是官方的嘛啊，官方的信件我觉得应该可以吧。金融机构和政府机构信可以算吧？那 USPS 官方发来的地址验证信可以吗？我记不太清了，反正如果说你有类似这样的这信啊，你可以都带着，还是有帮助的。其实说实话啊，你信越多越好，越能证明你这个人是这个地址上是你的。其实也不是说完全是一定要这个住房合同跟水电费账单，不是这样子的啊。其实你有政府信肯定是可以的呀。比如说 USPS 的话，说实话，其实是一个官方的 ，USPS 是美国联邦机构啊，美国联邦机构啊，里面上班的是联邦雇员啊，这个信还是比较认可的。好，我说我是帮别人问的，人家非说我属于运气好啊。他说另外呢，他说他已经辞职了啊。他说那个以后有什么业务问题的话，让我还是问官方人员比较好啊，因为其实随时都在变化的，我怕我给你说错啊就不好了啊。我说原来这样好的，那他说我运气确实好啊。好，顺便的话我也提了个问题啊，因为之前的话他在 BOA 上班，所以说我不敢问这个问题啊，因为如果说我问了那个问题，他可能会觉得你想干嘛啊？就是你是不是想干坏事情啊？所以说我没问啊。但这次的话，我问了一下，我说有没有办法，美国银行 BOA 给内地客户远程开？他说没有办法啊。所以说很多网上一些远程开的啊，其实能开，而且能用，能开到，而且能用很久，但是用多久其实没有保证啊，谁都不知道，因为什么时候被查不知道啊。那说明网上那些远程开 BOA 的都是违规操作吧？之前有别的银行有人这么做过，被罚得很惨，现在都必须客户自己到场签字啊。他的官方回复啊，我说这类客户的账户后期也会被端掉啊，资产会被州政府保管吗？有可能会把账户关闭，把资金变成支票，直接寄给他们在美国留的地址吧，我猜的啊。一般来说，我认为的话就是可能会被州政府保管，因为这个东西呢，你人没到场签字的话，被认为一个是无主账户啊，所以说州政府帮你保管。其实州政府帮你保管还更好一点，为什么呢？你到时候如果说你真的去美国的时候啊，你还能拿回来啊。如果说把支票寄给你的话，那银行没责任了，银行说，哎，你当初留的那个地址，我就给你寄支票了呀，我不管了，你支票收没收到我不管了，你这个事情可能过去很久了，你跟我没关系的，所以说很麻烦啊。我说我也是好奇问问啊。那么我有个思路啊，无论如何的话，你如果说真的是只能要水电费账单或租房合同的话，那真的太难了。但是我朋友他刚才也说了，他自己的回复不能说保证一定有效，但是我根据我的经验吧，其实这种政府相关的信件、信函，包括水电费账单，其实也相当于政府公共部门给你发的账单嘛。那如果说美国某一个银行给你发的银行账单或银行信，那个信封是特制的。因为上次我去富国银行开户的时候，我就是拿这个美国银行 BOA 的信啊，我去开的，然后人家一句话都不问啊，就完全就是 OK 啊，就是非常认可啊，最好里面信函也保存在里面啊。那么我的思路就这样子，就是你找一个可以远程开户的银行，比如说华美银行是可以远程开户的，我说的不是 Wello 这个银行啊，华美银行远程开户的话是需要找经理渠道的，那么我这边是有渠道的，你可以私信我啊。第二点的话，它本身华美银行支持你远程开户的话，那么你默认地址应该是在中国的。什么时候你要去美国的时候呢？你有美国地址的时候，你把地址换成美国可以改地址的呀。你改美国地址啊，改美国地址之后啊，第三点，那么你就让华美银行提前啊，在你出发之前补发这个银行账单，或者说邮寄补卡，说卡丢了啊，这个可以的，而且是免费补的，它也是发平邮的，不是发快递的啊。那这样的话，你就拿着华美银行这个信啊过去试试啊，我觉得应该还是能认可的。毕竟你在华美银行都是客户了，然后就这个银行了，而且是不是 Wello 银行 ？Wello 的话毕竟是电子银行啊，你要是能开就开那个华美本土银行。华美本土银行说实话，其实还是一个上市公司啊，在美国上市的。那这个思路我觉得应该是可以试试啊。毕竟我从我的经验来讲的话，我自己还是比较顺利的。你不能完全说我运气好，但是你说我运气好吧？但是我今年5月份我刚刚去过，就是办了个富国银行，你可以看我之前视频，就是拿另外一家银行的账单邮寄信封过去的，就办成了。